众之手，报效国家。在基隆市长林佑昌监教下，基隆市警察局新任主任秘书、督察长及两位分局长宣誓就职，让基隆治安加入生力军。对于台北市长柯文哲批评基隆轻轨经费从80亿一路膨胀到580亿，就是一场骗局。对此，林佑昌先感谢柯市长过去在交通部与北北基三市市长会议中，对基隆轻轨升级为捷运达成历史性的共识。不过林佑昌表示从没听过580亿这个数字，他也强调基隆捷运已经是升级版，包括进入台北南港改采地下化，以及衔接民生汐止线的汐东线，经费增加也是理所当然。捷运呢是轻轨的系统，那而且是平面的一个车站，那后来也照这个柯市长的一个意见哦，那不仅把这个路线延伸到南港车站，然后并且把原本是在这个平面的一个车站改为是地下的车站哦。那另外就是从轻运量的一个系统改为是中运量的一个系统，所以已经是一个不可同日而语的一个状况哦。那另外是他提到这个580亿的这个数字，说实在我是从来没有听说过。那不过因为整个一个效益的提升，还有包括也已经整合进这个汐东段，那并且采地下的一个车站，所以这个经费的一个提升适当的一个提升是理所当然也是必须的。好，那我相信现在铁道局正在进行综合的一个规划，那以他们的一个专业，那并且也会协调包括新北市、基隆市还有这个台北市，好，我想应该会提出一个大家都能够在之前的共识之上，然后来逐步推动的一个方案。林佑昌进一步强调，基隆捷运不只对基隆未来发展有帮助，受益最大的其实是台北市。基隆的这个捷运哦，我一直在强调，它其实受益最大的是台北市，台北市能够因为这样子把整个都会的一个格局，扩大为一个所谓的北北基桃的一个生活圈，并且落实整个首都圈区域发展的一个构想，让台北市能够透过大众捷运系统串接这个国际的机场，并且也串接基隆的国际邮轮母港。好，我想它的一个效益并不只是在上班族交通的一个通勤，更重要的是在大台北都会区的一个发展以及国土规划的一个角度。林佑昌以台北市捷运每公里造价成本为例，从最初期到现在成本上涨超过2倍，都是以最优化的方向规划，基隆捷运也是如此，目前正由交通部铁道局进行综合规划当中，基隆市政府尊重交通部的规划。记者张启腾，基隆报道。